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带您直达好电影的巫师。首先感谢七贝勒、恐龙阿发以及宗林推荐的影片。蓬乱的头发、阴郁的眼神、臃肿的形体，以及皱巴巴的睡衣。大林肯老族斋藤一子瘫在沙发上，他每天的消遣就是电子游戏，顺带狂虐小外甥。刚刚离婚，携儿子投奔娘家的妹妹，看姐姐就像看池塘里的烂泥，生怕她将一身腐臭传染给儿子。嫌弃不是因她丑，而是因陈旧。一子就像茶杯里泡发的茶叶，散发出久被遗弃的味道。饿了就像盲目的蚊虫去往厨房的方向，然后在母亲的唠叨声中麻木着晃出门去。即便目的地只有百米，一子却是懒得走动，骑上父亲送餐的自行车，深一脚浅一脚蹬着，骑过夜深无人的马路，骑过寂寥江残的灯火，骑过32年乏善可陈的人生。照例来到便利店购买零食和漫画，玻璃窗上歪歪扭扭的招聘启事，百元生活如何如何。可真正100元，最多换一瓶水、一包烟、一根笔。如果人也可以定价，指甲盖大小的这枚镍币就是一子的人生。即将过期又无人问津，回去的路上他突然停下，直勾勾望向拳馆，里面有明亮的灯光以及光晕中的男子，他身上散发出喧嚣温热的雄性气息，一时让一子有些痴然。直到四目相对，女人才假作若无其事的离开。清晨睡到家人把餐食准备好，小外甥三令五申叫一子起床，婚姻失败的妹妹暴躁易怒，一遍遍数落着不修边幅的姐姐。终于不断累积的矛盾被点燃，姐妹俩扭打在一起，被生活压弯腰的母亲拼命将他们拉开，而毫无存在感的父亲默默关上了门。这个家不得不散了，一子赌气出走，在马路上摔得四仰八叉，转头窝窝囊囊接过母亲提供的安家费，才有条件租建阁楼，开始尝试独立生活。可32岁的他没有积蓄，没有时间，没有故事，只有吞吐着颓废的烟圈。一子想起了百元超市的招聘广告，于是他有了生平第一份工作，大概就应了那句话，极品总是成对成堆的出现。新上司虽然是个年轻小伙，却总是傲慢的颐指气使，一个离了婚的中年同事更是对他死缠烂打，骚话连篇。在家里横的一子面对外界一下变得胆小如鼠，休息时躲在仓库默默吸烟，竟见一位阿婆悄悄打包即将过期的食物，而他曾经也是这里的员工，因偷窃被店长开除，如今露宿街头，随遇而安，混吃等死。一子仿若窥见未来的自己，生活从粘稠凝滞到最终停摆后的彻底无望。某天打拳男子突然出现，他是一子萧条世界中一处热闹的街角，如今却近在咫尺。一子虽面不改色，可内心早已叽叽喳喳，沸沸扬扬。找钱时不慎将硬币掉落一地，男人好似也变得迟钝，接过零钱竟忘记带走食物。下班后，一子拎着香蕉再来拳馆，没想到对方早已等候多时。之前一子几回对视又屡次躲闪，男人便想到这样的方式与之搭讪，他提议要和一子去约会。当幸福突然来敲门，女人一时紧张到语无伦次。32年里，男朋友始终缺席，如今似有转机。即便他并不帅气，待在百元的一子看来也是妥妥的男神。约会当天，一子穿着多年前的裙子，像少女时代的遗迹，而内里乐着超市打折的廉价性感内衣。可惜进展并非想象中的旖旎，两个成年人傻愣愣逛着动物园。一子此刻才知道，对面的男人名叫诱饵，一个生活不顺又即将退役的业余拳手。或许他想借一场恋爱掀翻生活的司机，可眼前女人显得比自己更丧。于是当一子切切询问为什么是我时，诱饵毫不遮掩回答，我觉得你不会拒绝。一子听后讪讪说不出话，透着心碎的尴尬。某天阿婆又来捡过期的食物，店长宁肯将其丢掉也不愿送与她，骂骂咧咧轰走老人，更是要一子以后不准再放她进来。许久后，阿婆再次折返回来，一子毫不分说用食物塞满她的随身口袋。或许是失败者间的同病相怜，幼二也再次来到便利店买香蕉，付款时谎称忘记带钱包，索性扔下两张拳击门票，而又一次落下的香蕉暴露了他真实的来意。当晚一子出现在拳赛观众席，索大叔也厚着脸皮尾随在后，这是幼儿拳击生涯的最后一场。然而现实并非童话般完美收官，幼儿沉重的身影发出疲惫的叹息，不可自拔俯冲向近在咫尺的不惑之年。而此间没有祝贺登顶，没有鲜花掌声，只有抱头挨揍，留下无法抚平的遗憾褶皱。
赛后三人一起用餐，以此好奇佑二是否和对手认识，分出胜负后互拍肩膀的举止令他动容。佑二还未开口，猥琐男抢着说，比赛就是这样啊，毕竟互相没有仇恨嘛。一子顿时生出一股憧憬，明明用拳头互殴的两个人，却因这份疼痛而待人温柔。当一子去往洗手间，佑二忍不住询问他与一子的关系，猥琐男大言不惭说无法拒绝一子的倒追。佑二听后默默起身给他重重一拳。当一子回来，佑二已离开，只留下倒地不起的猥琐中年。所谓弱者愤怒只会抽刀向更弱者，回去的路上他将无处发泄的拳头朝向一子，之后强行拖他到旅店房间。弱者忍痛祈求着说自己还是处女，但换来是更深的伤害。等到他重获自由，天已蒙蒙亮，女人没有哭闹，选择默默报警，之后一边喊着好疼好疼，一边麻木去上班。一子如此淡定，或许源于他已被生活强暴了32年，连愤怒和屈辱的情绪都来得比常人缓慢，又或许处女在他的年纪算是个包袱甚至笑话。总之，一种让人不愿细想的残忍。而夺走他初夜的混蛋从此消失，可能连警察都不会过问。当一子再来拳馆寻佑儿，教练告知他已退役离开，希望来了又走，一回头发现青春都喂了狗。可都没有开始，又何来错过？但内心却有股愤怒在蠢蠢欲动。一子头回有了主见，他要留下来学拳。虽然他肥胖笨拙，但他也想要对生活挥拳相向，即便毫无胜算也能被对方拍拍肩膀吧。岁月不居，时节如流，当再次遇到佑二，他在雨中烂醉如泥，于是女人将他捡回了家。一日佑二苏醒，你都有男友了还和我约会？在羞恼质问后才发觉是那个混蛋骗了自己。因昨日淋雨搭救，一子也染上了风寒，当下班回家便再也坚持不住。这次轮到佑二悉心照料，亲自下厨煎了一大盘肉排，但这肉咬不动又撕不开，一子啃着啃着就哭了。被强暴时他没有哭，被抛弃时他没有哭，可这一次他却没有忍住，他想要笑的但无法自控，声音难听像打嗝的小狗，索性不再逞强，扑进男人的怀中放声嚎啕，为这哭笑不得又难以下咽的人生。而立之年第一次被男人命令脱衣，不再是游戏里要他脱下刚捡的三级甲，曾经一子压得住 AK 的弹道，如今却压不住填满的心跳。每个自暴自弃的人偶尔也会想要动一动翅膀，看看自己还能不能起飞。一子虽在谷底却迎头向上，甚至少有的露出笑容，其上缀满阳光，耀眼的令佑二睁不开眼。他是被梦想推出门外的人，离开拳头他一无所有，因此无法面对一子的勇气，更无法正视自己的绝望。于是他在女人一根烟的时间里消失了。一子等了一宿，直到一日在街角再遇佑二，他正和陌生女人一起卖豆腐，他问他为什么不回家，男人没有回答，转而与豆腐西施渐行渐远。原来甜蜜的爱情只是短暂的相互慰藉，男人走了，女人又与孤独握手言和，只是她没有再跌入泥潭，因为拳击让她从麻木中感受到痛。一子扎起头发练习步伐，把对爱情的憧憬和生活的愤懑全部化作一次次出拳倾泻而出。曾经身体虚浮沉重，犹如从没整理过的野史，可渐渐的她找到了秩序，她变得灵动，眼神变得凌厉，肌肉变得紧致。她只想做一件事，参加一次正式比赛，堂堂正正赢一回。然而对落魄到极点的女人而言，32岁是一般拳击手退役的年纪。教练不止一次让她放弃，但一子没有退缩，不思过往，不念将来，只是抓住每分每秒的现在。她坚信即便最廉价的百元硬币也会有闪光的刹那。一子脱下一身唯唯诺诺，死气沉沉，甚至敢于直面店长的刁难，因她屡次将本该丢掉的食物赠与阿婆，男人再次暴躁挑衅，但一子已与过去大相径庭，他的少女心早已长满胡茬。他知道这潇洒转身的代价是丢掉工作，再与阿婆。正沮丧于不能再照顾他时，老人却笑着抽出一把刀，好似他也受够了这操蛋的人生。抢劫完毕，不忘摸摸一子的头，夹着轮滑旋风般消失在夜幕，深藏功与名。某天父亲找到一子，母亲失足跌倒，如今家里急缺人手，希望女儿可以回来帮忙打理小店。没想到一子居然痛快答应了。同样在家里躲了一辈子的父亲，看到女儿不同往昔的笑颜，由衷地替她感到高兴，嘴里一遍遍喃喃真好啊。
归家的一子学会与妹妹相处融洽，也不再用游戏欺负小侄子了，而是教他拳击，教他坚强，眼中有希望，生活亦会报之以歌。教练有感于一子的不屈之心，答应让他去参加正式比赛。一子大喜过望，冲破万里浪，见胜利曙光。正当一子渐渐走出情伤，却突然再见伤的起点，眼看男人拔腿就跑，一子一气追他九条街，被掏空身体的药渣即是女拳师的对手，二人坐在长椅的两边。这回轮到一子邀请佑二，他要去参赛了。男人听后沉默无言，他看不上别人的努力，却更看不起自己。转移话题询问一子为何喜欢拳击。是啊，为什么呢？是对眼前男人的爱屋及乌，还是想为半生的浑浑噩噩找个出口？一子斟酌着语句，也许是喜欢互相拍肩的感觉吧。话音未落，远处的工友已催促佑二去干活。一子懊恼于邀请没有得到答案，他起身呼吸，调整姿势，快跑回家。一路上只有他抗争的喘息，但又毫无叫嚣的力气。他早已从混沌中苏醒，剪掉枯黄的长发，准备以飞蛾扑火的姿态再次去迎接生活的组合拳。鼓点激昂，目光炯炯，昂首走向自己的擂台。然而一个废柴经过几个月的努力，是否就能 KO 掉原先的卫冕冠军呢？答案尚未可是，但唯一确定的是，幸运女神对一子依旧不怀好意。比赛正式开始，面对身经百战的冠军对手，一子无论体力还是能力都略逊一筹，只能在对方雨点般攻击下拼命防守。对手挥拳越来越快，一子双臂越来越沉，直到他被击倒一次又一次，就像他无数回面对人生，却毫无一次有还手之力。脑海中回荡着是被强暴的画面，是被抛弃的那天，是被香烟熏染成黑色的飞烟，全场上的痛绽开在脸上，所有人都看得到。他倒下又起来，父母和妹妹都双眼含泪，跌倒爬起，跌倒爬起，一次只想对一败涂地的人生说不。为此被揍得牙齿渗血，双眼肿胀，但是身体里还有什么在叫嚣着，即便人生只值一百元，也该勇往直前，哪怕一拳。终于等到千载难逢的机会，一子一记左勾拳正中对方面门。然而不是每一朵野百合都会有春天，实力才是一切。一子终究还是倒下了。最后的画面是幼儿一眨不眨在台下看他，看那拼命努力的人，嘶吼着站起来，站起来呀！到处都回荡着这句话，家人、教练、观众，所有人将一子的意识从深渊拽回来，伴随重重的一拳，却被裁判告知比赛已经结束了，只能默默吞下失败的苦果。一子勉强起身，踉踉跄跄地跑向对手，曾经整个世界都带有敌意，可如今他终于能够去跟这操蛋的人生拥抱拍肩。是啊，一场拳赛无法成就废柴的神奇逆袭，强的赢，弱的输，本无惊喜，喜在两方都有拳手的样子。望着镜中狼狈的自己，原来生活不仅打脸，还顺便揉乱你的发型。独自回家，他在等他。一子委屈的大哭，反复念道：好他妈想赢啊。是啊，胜利的滋味是最棒的，虽然他们都从未尝过。一子哭得依旧那么难听，而佑二和从前一样是了解他疼痛的人，于是向前牵起他的手。一子稍稍后退，又渐渐顺从。星际人蓝，灯影萧瑟，摇摇摆摆的一双身影变得朦胧，只能依稀听到一子依旧嘟囔着好想赢。他输掉了比赛，却赢得了人生，因为他有了站上赛场的勇气，从赤裸裸的疼痛中体味生命的鲜活。电影没有讲身残志坚，感动世界，鸡汤狗血，不是你改头换面人生便要笑脸相迎，不计前嫌，也不是所有的从头再来都能谱写无悔无怨。活着哪有什么胜利可言，挺住就是一切，生而艰难，于是挂在嘴边的好疼好疼才是我们大多数人的常态。希望每一个认真生活的人都能被生活认真对待，希望屏幕背后的你到而立之年还会为了赢一次而像孩子一样哭泣，即便是输也要抓准时机挥出那一记左勾拳，只有拳下有风才能遇水花落。看到这里的小伙伴，只求您灵动的手指不吝点个赞，即是对在下最大的认可。感谢您又陪巫师体验一个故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